我们上瘾到某一个行为的时候，我们可能借由一个相机整形来让我们达到缓解焦虑。伤口处理的方式并不是用一个方式把它盖起来，买一个超级漂亮 Hello Kitty 的，我喜欢 Hello Kitty 的那个 OK 绷把它粘起来，而是我们去把它拆开，看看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事。临床上的确是看到有一些人，他们是的确会对于整形这件事情，整完形以后的满意度就会特别还有他们的意愿会比一般人还要来得高。有一些人呢，他们在接触了整形这件事情之前的时候，他们会有比较强烈的觉得自己的身体某一个部位啊，然后好像是不够完美，那甚至他们会把它放大，因为这些身体的不够好的地方有可能会造成他们的工作或者是他们的职业或者是他们的人际功能上面的损害。这些人呢，他们如果有达到某一些在我们精神医学上面的定义上面，然后已经严重的影响到他的日常生活作息的时候，那我们就要去看说这个人是不是有可能是已经达到了我们所谓的就是在诊断准则上面说的身体异形症。身体异形症有很大部分人，甚至高达90%的人事实上是有忧郁症的，有70%的人是包含了有焦虑症的。现在大家在讲整形的东西，我觉得有一个更客观但更常看到的就是美颜相机、美图秀秀还是什么、你有仔吗？没有没有仔。我有时候我自己的感觉就是，我有时候拍完他那个修图完之后，我会觉得很可怕，原因是因为那长得跟我完全不像这样。但是另一群人，我知道有一些人是非常需要这个东西去，他期待他变成这么完美的样貌。现在精神医学他们一个大观念是不会把它刻意的切开，是它是先天或者是后天的。有时候我们看的观点要从生理、心理跟社会三个角度去看，所以这个东西没有办法那么统一而论的说它是因为先天会造成这个问题，或者是它是后天的。有可能是先天它本身就带有这样子的基因，所以导致这样子的人比较容易焦虑。的确是这一群人他们在社会适应上面会比较有困难，再加上说他们后天可能遇到的事情，可能对普通人来说没有那么强烈的压力的事件，对他们来说，因为他们先天就比较生物脆弱性比较强烈，所以会导致他们后天比较容易产生类似的症状出现。对于有一些东西的上瘾啊，它其实除了说大家比较容易知道的说，就是有一些人是心理受伤或者是压力，或者是说他对于某些东西物品或者是行为上面的上瘾，有可能是可以解决他在情绪或心理上面焦虑的感觉。是一个仪式吗？有点像。的确有一些人他这样子的行为因为一直重复，到最后他其实已经忘记他自己一开始为什么要做这些动作的时候，就会变成类似像仪式化的行为。反正做了他就缓解了一些焦虑，做了就缓解一些焦虑，是，所以就一直重复做，也是一个上瘾的现象。没错。我觉得可以核对的方式就是你整形完之后，你觉得你的生活在主观上变得美满又幸福，比如说我做了一个什么样的手术，对我来说我觉得我人生变更好了，当然这是没有问题的，非常乐见。整形成瘾之类的，就是等等的成瘾行为，其实都需要一些反复重复的行为来降低他内在的一个焦虑感受。所以我们讲的东西里面都包括了身体异形症，它现在目前在诊断准则里面它是被放在强迫症的类别里面。对，那事实上我们也知道说它其实有合并了很多，包括了像是忧郁症跟焦虑症。我们所知道强迫症它其实分成两个，一个是意念跟行为啦。有了这样子的意念的时候，它产生相对应的行为，然后去缓解它因为产生了就是这样子的意念所带来的焦虑，这才是强迫症它一个比较完整的面貌。这样它比较常见的其实就是勤洗手啦，有一些比较不安全的感觉的时候，它可能就会一直不断反复的去确定家里面的瓦斯有没有关啊，门窗有没有关啊。像临床上我们有遇过是对于性的那一种就是意念，然后他们觉得说我自己是不干净，然后必须要一天洗好几次澡的这一种。洗到破皮。对对对。所以其实你真的要讲说临床上真的是他，你看到什么类型的他其实都不奇怪这样子。可以怎么检视自己啊？我觉得每个人啊，多多少少在我们比较紧张的时候，事实上我们都会有不断反复。比如说你快要上台的时候，你可能会一直不断的 re 你的讲稿。对，像我刚刚一直玩笔。对，然后那个按笔的声音会录到。哦，我不要玩笔，我刚这样。就把笔拿清楚。拿走。对，先拿走，因为我手不自觉会玩东西。
对，可是其实这样子我们不会说它是强迫症，强迫症它其实有几个定义，第一个它时间点要够，然后第二个它已经有很明显的，其实所有的精神医学上面的疾病都要强调一件事情，是已经造成它重大功能的损失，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不会说它是一个病态的表现。对，我在临床上遇到几个比较印象深刻，就是他已经洗澡洗到他的皮都破了，那他就只能割其他地方来补嘛，然后这其实都已经很严重了。对，或者是说有一些人是因为比如说强迫症的关系，他没有办法继续就学，或者是没有办法上班，甚至在日本有一群人的话，他们是已经就是会觉得自己身上有传出一些很奇怪的味道，然后导致说他们已经关在家里面完全离群所居这样。那其实都很严重，我在临床上有看到那种一直拖地的，我之前跟朋友分享这个经验，他还说一直拖地这是很好，把他请来我家。我跟你说错了，他拖到那个地板已经坏掉了，他拖到那块瓷砖已经 bicky 了。回到刚刚分享的东西哦，其实强迫症还是会把它定义在它造成一般的生活功能的一些损害的时候，它才是那样的症状。所以当然啊，有意念啊，有行为上的，这个都构成了才是一个强迫症这样。这一群人因为他有强烈的共病嘛，他的共病呢就是忧郁症跟焦虑症，那的确是临床上也有发现说使用用忧郁症跟焦虑症的用药来去治疗这一群个案，比较偏的是比较像抗忧郁剂的部分，的确会有减缓一部分就是像强迫症这样子的症状，的确对于说身体异形症的这样子的个案他会有帮忙这样子。到底是说治疗他自己本身他的忧郁症，所以他好了以后他的焦虑减缓，所以导致他症状消失，或者是说他真的就是对于这个疾病自己本身就会有效果，这个不得而知。但是的确上如果说已经造成社会功能或者是人际互动上面的严重的受损的时候，是可以及早的就医。当我们上瘾到某一个行为的时候，我们可能借由一个相机整形来让我们达到缓解焦虑，看起来问题其实好像解决了某个部分，如果反复的你需要透过这些行为一直重复的去做，重复的去做，重复的去做，那个焦虑其实并没有下降很多天，反而在下一次跑出来的时候更多的时候。我举个例子，大家应该都有手有割伤的经验，那这种皮肉伤啊，我们如果贴 OK 绷，我想伤口并不会好吧，如果你还下雨天碰到一点暖体里面，就整个更严重，可能蜂窝性组织炎，其实在里面都已经是有一些内伤，所以我会说伤口处理的方式并不是用一个方式把它盖起来，买一个超级漂亮 Hello Kitty 的，我喜欢 Hello Kitty 的那个 OK 绷把它粘起来，而是我们去把它拆开，看看里面究竟发生什么事。我必须说这种探索可能不是那么的自在，不是那么的舒服，但它会有一个机会得到一个新的重生，然后肉长出来都会痒痒的，重生肉芽组织，肉芽组织，对，就是会有一个机会探索，也会让你的比较深层的一些情绪得到一个缓解。所以我会这么说，在很多方面上我们都去做一个探索，找到自己最根本在整形这件事情上的原因，如果已经上瘾的话，我们可以有一些方法去做一个让自己更自在舒服的生活模式，觉察会是第一步。就当我们能看见现在这个情绪在我的生活其实已经造成很大的影响的时候，我觉得生活这么繁忙，有自己的时间是很重要的，有一个自己的时间去跟这些情绪共处。大家可能会觉得我跟情绪共处我会不会更严重，我会不会就是那个焦虑就变成我，然后我很恐怖哦，不会，通常是你不理他的时候才会变这样，通常是你越要把它隔绝的时候，那个东西会越滚到你身上。所以面对他就有点像是我现在在面对陈医生，我跟他是有个距离的， 我跟他共处，情绪也是这样。This is the circle of sadness. Your job is to make sure that all the sadness stays inside of it. 你在面对他的时候，他跟你会是有一个距离，因为他知道你知道他来的功用，每个情绪都有他的功用功能这样。所以我会提醒大家的是，有一个自己的空间，那个空间是安全的，然后让你可以跟现在的外在的这一些繁琐压力有一个缓解的情况下去跟这一个情绪共处，你会有不一样的收获。其实我们要所知道的一件事情是说，成瘾这件事情其实对个案来说，他或许他只是一个缓解他其他焦虑的部分，那他们事实上他们自己有可能对于这样子的行为他们也真深深的觉得困扰，所以我觉得身为他们的朋友或者是家人，更重要的是我们保持一个温柔的态度，然后如果愿意的话可以陪伴他们，如果真的已经造成他们 生活上面的困扰了，是可以陪伴他们，然后去寻求精神科的专业的协助这样子。
它是一个循环嘛，对不 对？其实成瘾是有很多行为的展现，这样可能在购物上啊，在整形上各个面向，其实都是一个上瘾的循环，因为那个机制就是去缓解他的焦虑。那身旁的其实会看得很清楚，会更清楚。对，所以如果你身边有这样的，可以有一个支持，有一个陪伴，其实这样的方向会让他更能够有这个意愿去。对，因为他们会更勇于去面对自己真正的问题，也会让当事者更自在。所以就是最后跟大家分享这个情绪的方法，跟一个在这样的循环之下有一个陪伴者一起的去面对这个问题，让当事者更有力量，这是最后想要分享给大家的。喜欢订阅小铃铛、这真的很常讲错，小铃铛。Hello， 大家今天过得好吗？然后订阅。Hello， 大家今天过得好吗？这个我会被告。对，那真的会被告。什么意思？为什么？这不是理科太太吗？理科太太的啊。最后，谢谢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请在我们的左下方按下喜欢、订阅、分享，然后开启一个小铃铛。可以最后帮他上个竹蜻蜓吗？小铃铛。好，大家拜拜。拜拜。